喝茶点，一点开我就要穿鞋，然后那个鞋子很亮的。哎，你对哪里啊？声音就非常的洪亮了，谢谢你们。好，也欢迎各位莅临2023弥陀港师妹文化节。今天有许多的贵宾来到现场，我们现在要来介绍我们的这个今天与会的一个贵宾朋友。首先就要来跟各位介绍我们高雄市的大家长，市长陈其迈市长，麦市长，欢迎。市长，要见他讲上马蹄，好不好？好。没错，所以希望大家呢，今天透过这个活动啊，一定要再把我们的萨巴仪好好推广出去哦。接下来我们介绍第二项产品，私募鲜鱼醉。好，请大家往前面排，往前面排。对的，好，不要往后，往前哦。来，私募鱼醉，原价840元，我们特价500元优惠价。私募鱼醉。私募鲜鱼醉，对，这几样还有一个包，对，里面有十包，对，很贵嘞，哎，很贵哦，你看好轻哦，这金价好贵耶，哈，开玩笑，都三千处理好了啊，你等下，你等下这边要准备吹拢会上，来啦，我们奶奶都已经来了，是的，是的，好，来来，高兴，高兴。
好嘞，我们这一次跟游泳社的好朋友丹姐有听到我们的广播声音的做邀请，啊，这一次欢迎来到我们二零二零年。